台南阿霞饭店是以这个红鲟米糕闻名全台，还被盛赞是府城三大台菜之一。但是如今饭店是已经由后代来接手。19年前呢，家族曾经签约，说由二代来从事这网络销售，第三代则做实体经营店面。但事后呢，这二代认为第三代开脸书粉专涉嫌侵权而提告。最近二审判决这个逆转，认为三代违约必须要赔偿450万元。不过第三代表示呢会提出上诉。各式菜肴在大锅中翻煮，厨房香气四溢。一旁的工作人员处理最新鲜红鲟，准备烹煮招牌红鲟米糕。台南阿霞饭店被赞誉是府城三大台菜，家族承袭创办人吴景霞的手艺，在19年前签约，由二代吴清荣获得网络经营权，三代吴建豪实体经营老店，却因为三代开粉专行销，二代告三代涉嫌侵权。官司一审虽然认定败诉，二审的结果却出现逆转。其实包含现在要来采访都不行，这件事情就有一点蛮矛盾的。然后再加上其他我们现场的经营，如果有包含客人说他来，他要分享 po 文都不行。在网络行销盛行的时代，二审判决等于是断了最重要的行销管道，三代经营者只能上诉找出路。我觉得当然大家都有大家不同的想法了，每个家族背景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想法啊，大家做好自己的事情。二审法官认为，网络经营必须经过二代同意才能进行，否则只能用招牌和报章杂志行销，因此判决三代必须赔偿450万元，并以250万元假执行。官司在上诉后势必还会持续，家族彼此之间对簿公堂多年，也使得阿霞饭店这块美味保证的招牌蒙上阴影。记者杨文华台南报道。